爱情这东西啊，最折磨人，也是最有魅力的地方呢。他就是俩人说不清楚这关系。是的。是。如果什么事儿都能说清楚，那还叫爱情吗？是。爸，进来呀。那你们两个怎么也离婚了？这。莫老师人也漂亮，特别知性和优雅，怎么就能看上你了呢？那谁都跟你说呢，擦不出个火花来。我怎么了？我夸你媳妇两句，你还喘上了。去我家吧。男人无非就是喜欢女人温柔多情，会撒娇，会来事，你就做给他看好了。去一边去吧你。如果未来我们在一起的话，也是我人生中的第一次。醒了，你还睡觉呢？你就是太放纵自己了。我一个人就不寂寞吗？嗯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找一个值得信任的人走完余生。生活里面总会有一些小意外吧。那我觉得生活很有趣。来吃肉。不要。我给自己夹的，大家都挺近的啊，就自己夹。男人啊，嗯，都是实际例子，懂懂。